大家好，欢迎观看熊养小窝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用手指饼干做水果宝盒。我们一起先来看材料吧。将300ml 鲜奶油及30克细砂糖一起放入不锈钢盆打发。不锈钢盆底下可以放冰块、冰水或保冷剂，可以加速打发鲜奶油哦。鲜奶油打到出现明显纹路，搅拌器上呈现尖形倒钩，鲜奶油不会滴落就可以了。将手指饼干两面沾咖啡，铺在盒子上。咖啡也可以换成鲜奶，随您的喜好哦。铺上一层鲜奶油，鲜奶油铺好后，再铺上一层奇异果。奇异果铺好后，再铺上一层鲜奶油。鲜奶油铺好后，继续再铺上第二层的手指饼干。手指饼干铺好后，再铺上一层鲜奶油。最后再放上什锦水果，把它铺好铺满。你可以换成你喜欢的水果哦。将水果宝盒完成喽，放置冰箱约4到5小时就可以享用了。哇，看起来色彩好缤纷啊！好想要偷吃哦，喜欢吗？一起动手 DIY 吧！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边，喜欢这个影片请按赞、订阅及分享，您的支持与鼓励是我们继续前进的动力，感谢您！